各位好，我是老片全程，欢迎来到全程解说啊！这是大家送上的街霸大师局，有一匹路边草，这两匹浪胜啊！看一下我们小妞啊，对上大兵，谁也不服谁。那哦哟，打晕了，上来就是一个高光，一二三，三连掉了啊！路边草的话，现在跟所有大神基本都切磋过一遍。那整体来讲的话，他比较怕的是一个角色，叫警察，可能稍微怕一点。啊，因为他在板边确实打不过警察啊，一个根部，两个根部打空，对方一个神龙啊，一个脚刀没有刀到，回身啊，捏头倒地，反身啊，再一个根部地下连续扣，连环扣啊啊，这个春丽的话伤害比较低啊，确实比较低，很多时候拿到一个优势打不出大伤害，这样的话放虎归山。只要对方摆脱他的控制，像大兵的话完全不受物漂亮这个意识。好，一个原地跳捏头完了，三连再捏一下就要打晕，物漂亮，再捏一下就要打晕，物漂亮、啊、兄弟这个太帅，哇，刚才那个反扣被一个空擒啊，还是第一次看到啊，这个真的很帅，让我来欣赏一下你的扫把头啊，到底是有多威风啊！浪胜的话不发波，不发波，反正就是跟你一回一拳一脚的摸来了啊，然后打空，对方是一个提前起跳啊，一个抛物线落身后，完了啊，打那个先手落身后啊，近身捏，再来相反打一个影子。那提前出招，跟你的起身重合，起身一，啊捏扫把头，啊浪胜的话亦步亦趋，可以说也不慌啊，虽然说血量现在暂时落后，新腿，啊原地起跳再见，啊不科学，啊浪胜已经意识到自己的问题，那还是要出腿，啊看下第二局，非常非常的帅气。啊，路边草和浪胜这种打法真的赏心悦目啊！啊，招招客，那对方一个回身，啊，让出一个位置，打你的身后起身落点，下来，啊，地板边来了，向上一个中腿，啊，提前一个出招，完了，打晕，一二啊，你轻轻的摸你一下，怜香惜玉之情，不言而喻。啊，头发一麻，刘德华非常得意啊！春丽很少使出自己的蜻蜓点水，我觉得是不是要用绝学来对付一下浪胜啊？他好像一个都没有使出来过。好，近身，然后二则，完了，正身位打晕，呆穴点起来，一二三啊，点两下啊，浪胜直接呵呵放弃治疗啊，点呆了啊，走，打一个落点啊，刚才点了两下。第三下没有出来，什么时候能突破一下，把它点成四下，那就精彩了。好，看一下双方第三局，走，点起来，下盘啊，中腿搓，起身，对方向杀，又是提前出招，判定啊，这个我预判了你的预判。很多时候在角落啊，知道对方要前跳的话，马上自己先赌一招，来捏头。把你丢到一个温柔箱啊，困起来折磨，走一啊，根部逆向跟起来，两个根部逆向跟到，完了啊，这个根部缠绕确实太头疼了，我们拉伸拉伸什么鬼啊，对方太怕这一招了，根部缠绕来了，点兜点兜漂亮，哇科学啊，浪胜的话也是忍不住沉不住气啊，啊，经不住对方的三到四番啊，三番四次的撩拨啊，终于敞开了心怀啊，结果被人零封啊，走，来，逼到马边啊，跟波尼向跟到死，一二三，浪胜这把凶多吉少啊，近身没有捏，来了，近身。身后根部逆向啊，跟住，完了，一丢过来啊，一个捏头
没有捏到，然后反身，那对方又打一个前置，打一个葵花雷，啊下盘，慢慢来，啊全力也不着急，他的蜻蜓点水浪胜好像不太吃这招，他不敢怎么用啊。好，自己被逼角落，完了，呜呀，漂亮！好，自己被逼角落，完了，呜呀，漂亮！浪胜两次空中拦截，哇，这个判定，这个对游戏的理解啊，已经深入骨髓啊，真的没有办法打其他人，确实，一个不发波的骨裂啊，在你面前，反正还能玩出花来，不发波的骨裂还能玩出花来。不错啊，不错。下盘两波啊，那几把路边草不太可能反杀。好，一个直跳，对方中腿接下中腿，特别的快啊。只要你出招的话，他正好打你的拦截。那现在大兵只有一招可以对付春丽啊，那就是跟他保持距离。哎呦，别！那就是跟他保持距离，哇，漂亮，帅气，三个空中拦截。好，我们再看一局啊，再看一局啊，太帅了！浪胜这个对游戏的理解，真的是异于常人。来看一下路边草，三个空中拦截，那可能不太敢轻易使用根部逆向啊。他被人连根拔起，完了，走，啊，浪胜的话把对方逼在角落，完了点一下，对方不等你落地，啊，直接追击，啊，绕后一下跟你打一打康，跟你相上，哇，漂亮，打，跟你相上，哇，漂亮，打晕了，神操作，三连上头，哇，又弹墙跑路。哇，太精髓了这局，两个人都是神操作啊，三连点头弹墙三脚跳跑路，可以的，而且刚才是蜻蜓点水点到了对方的出招打康啊，再跑啊，跑了出一难逃十五啊，始终还是要去见家长啊，这个没办法，总是要见公婆，你能逃到哪里，我连船票都给你买好了。兄弟啊，浪胜只苦自己没有百裂腿，走啊，春丽，完了，进来，我替你整理整理，一二三，要打晕，差点被捏啊，对方绕后成功，直接搂进一勒，只听见骨裂发出一声惨叫。来兄弟，好，打一岔合啊，骨裂，真的被踢到骨裂啊兄弟，好，一二三，漂亮，哇，深操作，再捏打一只，对方不敢动，想打岔合，逼对方先出腿啊，这个中腿玩客啊，玩客一刀，哇，真的帅，太好看了。好的，大家喜欢全解说，点点关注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会。